喂，孟莲，哎，在哪儿呢？啊，我在回家的路上，我马上到。不对吧？怎么这么安静？你那儿？他怎么说的？没事儿，我该回去了。其实，对于聂明宇来讲，孟林红杏出墙的事儿早已不是什么秘密。他之所以不采取行动，是因为有着更长远的考虑。但作为一个男人，这毕竟是最难以忍受的事情。他决定等待。干什么？嫂子，梦玲。师傅，跟上前面那辆车。还可以。哟，梦玲，小王，哎你今天来的这么早？是啊，是，快请进。谢谢阿姨，谢谢。你好。请问你找谁？阿姨，我是教301孩子画画的。哟，我怎么没见过您呢？啊，我是新来的。啊，那您请进吧。谢谢。来，走吧。干嘛呀？出来。
来上这儿，我想跟你谈个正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你知道我现在摆的这个位置是吧？你跟我说一句实话，我心里就明白了。什么事儿啊？你说了半天没听明白。哎，你不是说的，你让我查吗？我现在查了。嗨，查的怎么样？有结果吗？不没有吗？你们不是还是怀疑吗？我告诉你，甄汉，什么事儿也没有，你查了也是白查。你不是说是兄弟吗？兄弟，我就告诉你，什么事儿没有，真的。弄不好，甄汉，我倒担心给你自己惹什么麻烦。算了吧，真的，干点什么不好啊？真的，哎，同学都等着呢，你进去啊。不会吧，明宇，你听我的。小姐，你找谁？小姐，你找谁？来，你来的正好，我还要带你去看房子呢。嫂子，我哥不好吗？怎么了，蕾蕾？你怎么跟我说这种话？嫂子，你太不了解我哥了，你胆子太大了。蕾蕾，你都知道了。看来我再怎么小心，早晚也会被人发现的。不过我还是谢谢你，先来告诉我。我自己的心里早就做好了准备。嫂子，你要是不爱我哥，你要是爱那个男的的话，我会尽量帮你的。可是你记着，我绝不会让我哥受到这件事情的一点点伤害。看来你哥哥真的没有白疼。不过蕾蕾，你错了。我不爱那个男人。我以前曾经深深的爱过你哥哥，可是现在……那你为什么？你不知道这样做很危险吗？我不想看着一个好好的家被你给毁了。蕾蕾，你知道这些年你哥哥是怎么过来的吗？你是他的亲妹妹，他对你好，可是他是怎么对别人的，怎么对我的，你都知道吗？你哥哥做的那么大，你知道他是以多少人为代价吗？哎，凤倩，怎么回来了？不是让你看着亮亮吗？我已经把亮亮送学校了，离放学还早着呢。我在那儿待着干嘛呀？哎，你们俩去干嘛呀？刘队到市局啊，要搜查手续去了。我们俩着急，想跟着去看看。够呛要得回来，怕他到时候心一软，什么都要不回来。哎，那我也去吧。你干嘛去？我跟小田去就行了。我看还是你们俩去吧。湖畔的案子啊，正分析头骨呢，我着急，我去看看吧。啊，那也行。哎。